这个叫方璇，你写完之后执行的话，因为刚刚同学习惯就是上面按那个执行，这个叫错误执行只能是 sub 哦。OK， 方璇执行一定要是插入函数，找到那个什么了，使用的定义，从这边执行。OK， 那它的执行方法概念跟 sub 是完全不同的啦，所以一个是直达车啦，一个可能就是说他跟你一直在那边询问问题啦，然后你要去哪里啊？再下一个，然后反正就是会有一些问题一直问你比较不一样。OK，按确定。而且呢，如果你今天得到结果之后，那 sub 是底下全部都会自动出现，但是方选不会哦，你还是要自己点两下。它会怎样？自动再去帮你，因为你向下填满的话，列号会自动增加，所以4会变5嘛，所以你这边可以看公式，下面会变5变6嘛，它会一直去抓其他栏，你知道帮你放过来，大概就这样而已。它的角色目前大概就是这样子，但不是只能做这些事情啦，还有其他的变化啦，只是说我目前还没用到哦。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刚刚的这个制定函数里面刚刚是增加了三个问题，那如果我今天希望可以不要问我三个问题，只要问我一个问题就好了，你那个范围在哪里？OK，那意思就是说我不用选三次，只要选一次刷一下，所以你需要给他一个范围。那这个范围的话给他之后的话，那我们再到程式里面呢做什么呢？帮我做切割。所以特别重要这个概念一个范围里面会有三个储存格，所以呢，我选了一个范围给他，那他就是给我之后呢，我自己再去切割，把这三个储存格资料抓出来所以特别注意有个概念可能就是说他给我一个范围的时候，我把这个范围直接怎么样，先丢到一个什么变数里面，比如他捞了这三个给我。那我就把它放在一个 A 的一个变数，这个 A 的变数自己取的哈。那 A 的话其实就一个 array 啊，一个阵列。那如果我要抓第一个资料的话这有个概念它一定是先列再栏。那列的话呢这边是第一列第一栏，所以我要抓第一列第一栏的话，可能就要这样叙述：A 刮胡一是第一列第一栏。如果我要抓第二个的话这边就变第二了，你就把后面的数字怎么样改成2就可以了。那第三个的话呢，就是把后面这个数字改成3了。不，因为这个滑鼠实在不好写，所以有点丑OK，那所以概念大概知道那我们接下来改一下，怎么改呢？第一个一样是切到那个 Visual Basic，然后呢，接下来怎么样把这个 function 复制一下？其实你不用重打，你只要把刚刚的程式拿来做修改，复制一下然后把它贴到下面就可以贴一个当然你要注意几件事：一，贴上之后它的 function 名称不能重复，所以我把名称改成叫什么手机，叫范围好了，手机范围不能一样所以我把它改成手机范围。特别注意上面改了之后呢，下面这边也要跟着改。因为上面的名称跟下面名称是必须要一致的，因为之前从最常遇到的错误是上面改了，下面没改。不，这应该是复制，我有点移动。好，手机范围。第二的话呢，我的引数只要一个，就是你不要给我三个，我跟你要一个就好。所以叫什么？电信业者范围好了。这样子的话，使用者就是那我给你一个范围，刷一下给你。好。接下来的话呢，我必须用一个变数来接它。那我这边产生一个 A，这个 A 的名称也是自己取的跟 I 一样，变数等于什么呢？等于电信业者范围。所以我把它给我的东西先丢到 A 里面去。那以后的话呢，我如果要抓这个范围里面第一个的话，第一个就电信业者，我就把它改成 A 刮胡。它这个范围里面的第一列的逗点第一栏表示电信业者。如果第二个的话呢，那就是什么呢？其实可以拿这个来复制贴如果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我刚刚讲的 A 刮胡什么
第一列一样，因为只有一列了哈。第二栏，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 A 刮胡一的第三栏哦，所以这边的话呢，可以把它改成一之一、一之二、一之三，前面一定是列，后面一定是栏，这个是基本规，应该可以理解吧哈。所以以后呢，可以用这一招哈，用在很多地方上面哦。啊，如果你有，假设你选的范围不止一列哦，可能有第二列、第三列啊，你就是前面是代表列，后面是代表栏，反正就丢给他嘛。啊，他你要怎么抓里面资料，那是你自己要后续处理。好，这样就完了。所以以后我们要把它改成范围哦，并不困难啦，大概就是几个地方哈、哦，就是复制贴过来，然后改这边范围名称改加一个范围，好、哦。第二个的话呢，把本来有三个引数改成一个引数，然后后面加一个范围好了。再来的话就是把他给我的资料先丢给一个 A， 那后面的话就是去切割第一个，切割第二个，切割第三个。当然以后如果你有第四个、第五个啊，反正如法炮制了哈，反正就是一个范本。这些范例哈、哦，带给各位，我想比较大的收获应该。像之前同学跟我讲说，这个范例很好用，因为他很多地方就拿我给他的、给你们的范例拿去改就可以了。他说这还蛮好用的，老师讲过的拿来改一改就好了，工作就可以马上可以派上用场了。好 ，OK。所以呢，我做完之后的话，哈，我们来试一下刚刚的部分，哈，哎，比如说我今天呢，游标一样放在这个储存格上面，插入那个函数之后的话，使用者定义多一个范围，因为我刚刚又多。贴了一个了哈 ，OK， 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他会跟我要一个范围，那我就直接怎么刷一下给他，刷这三个东西给他之后的话，先丢到 A 嘛，然后 A 的话再去切割，切割再串接，把结果呢再返还给我，那我游标放的位置，他就把我刚刚的返还结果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按确定，结果就出现了 ，OK， 然后向下填满，一样还要点两下哈，因为他不会自己填满。那、啊、这个范围的话还蛮好用的，以后如果说你制定函数希望、哦、是连续范围的话，特别要、啊、记得一定要是连续范围、啊、你不能说中间断掉了那就没办法了，不过断掉好像你可以避开了，比如说第一列第二列没有，那你就第二列跳过，其实也 OK 了，只是说这个可能要自己稍微知道，一般性的都是连续的范围、哦、刷一下然后给前面的资料、哦、把它做串接。好，那这一题大概、哦、就先讲到这里啦。OK， 这一题大概，所以、哦、我们主要是利用什么？利用那个 REP 加 LEN， 然后再 test，、哦、然后再录制剧集上个礼拜的，然后再来就是 VBA。VBA 的部分的话呢，其实我们写了两种，一种是按按钮，一种呢是制定函数。OK，、哦、按按钮。一种是制定函数，所以这两种哦，至于要怎么使用啦、啊，反正就见招拆招了。有时候其实没有绝对的，看你怎么用比较习惯啊。当然，我们理论上习惯就是说用按钮是最方便的哈、哦。不过也有的时候啦，可能就是我们经常会使用某一些函数，那你可以自己把它定义出来哈、哦，可以省掉很多时间。好、哦、像这边手机范围，其实如果说哈、哦，之前不想下。公式的话，插入一个制定函数就有，哎，其实感觉还蛮好用的。我、哦、点它两下，结果就出现了。OK， 好、哦，所以呢，这一题大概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的话，哈、哦，请各位再帮我开启那个范例档案里面哈、哦，另外有一题是151开头151的那个截取刮胡中字串哈。哦这一题练习题，那这一题的话哈、哦、也是一样啊，反正就是第一个，请你想一想里面有没有什么函数可以做完。第二个的话呢，想想看哦，哎有没有办法用 VBA 玩的？当然你可以用录制剧集啦，不过录制剧集实在太简单了，好、哦、应该这个可能哈、哦、自己再把它完成，然后再来就是说刚刚的这个。我们之前讲的东西有没有办法把它做？那第一个要特别注意哦，请各位先把什么？先把那个它里面的 B 栏里面的资料先删除。这个练习题啊，里面啊已经有 B 栏里面的东西了，先把它删掉好了。
因为我们要做的就是 B 栏里面的这，那应该可以了解这个题目的逻辑吧？只要有刮胡有没有，就把刮胡里面的资料帮我放过来到 B 栏。那如果没有刮胡怎么办？就保持空的。OK， 逻辑非常简单，但是记得就是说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的完成这一件事情。好，有没有刮胡嘛？啊，以前如果没有更好的方法怎么办？点两下有没有 ？Ctrl C Ctrl V， 对，点两下 Ctrl C Ctrl V， 那资料少还可以啦。如果这边里面哦，可能有不止10笔啊，不止9笔资料，可能就是90笔、900笔、9000笔的话，哇，那你这个甚至9万更多资料的话，那当然就不适合用图法炼钢的方式来做。可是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当然最好是旁边有个按钮了，按下去自动完成，哎，就搞定了 ，OK。但是你要想那个按钮怎么产生出来的，哦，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哦，那个把刚刚那个题目做完之后的话哦，再开启什么？开启这个我们的编号是151开头的截取刮胡中自串这一题，好。那我希望呢，哎，第一个你可以想想看，一样嘛，哈，先想想有没有内建函数可以完成这一题，有，但是逻辑怎么想？啊，他一定是用那个直觉想到了哈，刮胡，那我需要前刮胡跟后刮胡中间里面的东西，所以我们可能会需要用到第一个泛函数。find 函数不知道各位没用过 ，find 哈 ，find 是寻找，也许插入函数里面有没有？你可以找到文字类的函数，里面会有个什么 find 哈，F 开头的 find 函数，那 find 什么 ？find 前刮胡的位置 ，find 后刮胡的位置，然后再用 meet 函数切割中间的东西，放到 B 栏里面去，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哦，啊，只是说要怎么样把这个逻辑把它写出来，懂吗？可是问题你熟不熟也是一回事，啊，如果你不熟没关系啊，你可以分阶段完成，哦 ，OK， 先试试看好了，啊，另外 find 呢有个特性，就是它有找到，它会告诉你在第几个字，但是如果找不到，它会告诉你错误，错误意思说找不到的意思。可是问题来，如果你错误怎么办呢？你如果不希望让错误显示出来的话，怎么样让那个显示错误的讯息不要让人家看到？好 ，OK， 这个我想请各位先试一下。刚刚那一题啊，请各位就是把它存档了哦啊，就接下来呢再看。